最后我还点了一些小点心进行收尾。先吃一下这个海鲜虾饺，但它颜色真的很抑制食欲。里面的话感觉就跟虾饺黄差不多，就是不同颜色外皮的虾饺黄。那虾肉很好吃，默默流沙包，因为美食博主对爆浆的执着。哇，你看，这还可以，这个真是挺爆浆的。一咬开，流沙轰筒外流。就我个人觉得它里面会有点甜。这流沙是好吃的。最后还有我的2个小甜品，一个是个农家蛋挞，很酥，我轻轻一碰就裂掉了。非常嫩，刚烤出来的，还很烫。这个蛋挞没有刚才那个奶油流沙包那么甜。最后还有个榴莲酥，榴酥底下都是芝麻。一咬开，里面是满满的榴莲果肉，